Hello，大家好，我们是大孔和小卓。大家好，我是大坤。这是我们改新全顺的第五集，今天到咱们这个小厂房来，然后把炉子也升上了。今天炉子也不知道怎么的，呼呼往外冒黑烟呢，是不是刚才大坤把一个瓶子放里的事？啊，刚才整的这一厂房全是烟，完又开门放的，现在着实是冷飕飕啊。还有那个昨天保温指针也已经整完了。大坤准备要把车底下那个电给它接上。就是它，因为咱们这是改的是一台床车嘛，它有一些电路系统，有磷酸铁锂电池，还有逆变器，然后咱们就有12伏系统和220伏系统，它这个是什么系统？就是12伏和220伏两种电压。啊啊。我给马叔提的料，这个主电瓶到副电瓶的这个线呢是这个纯铜的国标50平方线，然后长度是8米，朋友们记住啊。新全顺中轴周顶从副驾驶到后面，如果是后置横床、后置纵床，副电池搁在床底下的情况下，你8米线就足够了，正负极线都有。然后还有一种线是啥呢？这个线，这个叫4平方的防冻线，防冻线。对，这个叫防冻线，它也是有护套的。这根线主要是三芯的，主要是作为那个220伏电源，使用，就是从逆变器出来之后的220伏电源。然后还有一种线，一共是三种线啊。最后一种线是这个两芯的纯铜线，它是这种外皮是这种也是防冻的，有点像硅胶线，但它实际不是硅胶线，类似于 AWG 线，就是这个应该也是4平方的两芯的。还是6平方的大概，然后它是作为这个12伏的电源使用的，一共就三种线，朋友们记住了。那个主电瓶50平方的是8米，我现在要把这个线长度截出来之后，然后给线加护套，加完护套之后，咱们这个预埋的线工作就完事了。等到所有的床啊、桌子、地板都铺完之后，把线一碰头就可以。啊，那现在就是把线路走出来呗，对，就走条线。啊，然后最后然后把它接上就完事儿。对。一会儿一定要加那个波纹管，这是很关键的一步。你像这种这个50平方的这个线，它本身外皮加上内皮就又很硬又很厚，它就不怕磨损，本身它就是一种电缆，所以说它就不需要加护套。其他那就得加其呗。他这个吧，正常来说其实它磨损也不是很大，但是咱们给它加上护套，让它更安全一点。就是这种情况，咱们现在先干着看啊。咱行。这是第五级视频了，是吧？对，第五集了。你去把那炉子点旺一点，有这说话都有点哈气。行。炉子烧完了，你还让我干啥来着？我没让你干什么，我记得你还让我干啥别我的事说让儿。你帮我穿线，然后你去烧炉子去了。是啊，你不说让我先烧炉子，完了回来帮你穿线吗？穿完了，这么快就穿了？对呀、啊，这个短一点的咱可以直接穿，如果是稍微长一点的，咱们就需要用到钢丝了。帮我穿一下那个。这样的话好穿一点，您说低一点，然后抖了，我还得抖搂着。对呀，我抖搂。你那都爬坡了，我都穿不上去了。那我就得再低了呗，再低再低再对低，呀，我就扔地下就完事儿了。你要记住。这是要开始画地板了，对呀，不用原车的地板这个原车地板特别软。了。啊，咱们有新全顺车主指导，上去一踩，咕当咕当的。对，所以说就直接给换成那个实木多层板吧。行。这个活儿有点像小时候拿那个格尺，上面有那个三角形、正方形、圆形那种，往纸上一放，然后在里头画。有意思吗？有意思啊。有意思，你可以找个笔帮我画一下。我怕我画不好。那就别画。你看。怕担责任是吧？对呀。他说嘎坏了怎么整？中间倒是挺好画的，边上是好难画。还得掰那个胶皮，太费劲了。之前画那几个，之前那几个都是，把胶皮撕下去。对，原车地板人家那个车主大哥不要了，这个我寻思给马叔留着，马叔总担心那个到时候以后检车什么的，或者过户的问题，他要是感觉地板不行，把原车地板再铺过去，最后就没破坏这个地板，就麻烦一点。
边上那个有块胶皮太难画印儿，还使劲使劲往里抠。为了做到完美，完美吧。感觉已经好久没有看到大坤嘎板了。嘎板有意思吗？嗯，还行。像这种异形，那个台剧就嘎不了了，是不是？台剧，对，也能嘎。那会儿有那个倒桩，所以这个，也可以倒过来让它冲上。啊、哦，然后在上面推呗。对。啊。我只是还没装呢。好了。干完了。哎呀！这一块你看。这个槽还这么好看。等一下，我拿个槽试一下啊。很板正嘛。放哪儿？勾是勾，角是角的，非常带劲。别说这个口开的还挺好看的，永远离不了人工，不管多么先进的设备，人工永远是离不开的。万万没想到吧？正正好好，可不咋的，合不合适？合适啊！其实这个地板这色儿不搁地板革都挺好看。啊，直接这样是吧？对呀、啊。但是有缝儿，但是踩时间长了估计不能行吧？对，而且正常那个板子都不够大，嗯，必须得拼接。完事一块，下一块准备开始。下一块两个坑了，更费劲呗。更费劲。这块是最大那块板。这块是吧？对呀、啊。嘎吗？几个坑也得嘎呀。那你不嘎咋整？看一个坑，两个坑，然后是边上是三块。行，这块好整，这块比较板着。完事儿了。完事了，破了。哎呦天！呀，黑天了。是啊，你从天亮嘎到了天黑。开。这点整板子低头，我也没瞅天呢。一点都不冷啊，它有点热。哎，终于装完了，快快行吧。烤烤火吧。看看你这小火烧的怎么样？嘎嘎带劲，呼呼的。啥玩意扔里了？擦眼镜的纸啊。啊。咋样？烤烤火吧，一会儿再添点饭呢。这么快就准备上来比量比量了？看看高矮。不行的地方还得垫呗。对。怎么感觉不合适呢？怎么能不合适呢？这样没到里边去呀、啊，还能往里插这边。搁进里边去了。我那板子有点厚，跟那个大轱辘包多少有点那啥。有点冲突是吧？嗯，这原车地板大小，就是肯定是合适的。踩在上面，嗯，嘎嘎的，那肯定是嘎嘎的，嘎嘎地，一点不觉得山乎，是不是？对，完我要拿一个那个座椅那个底座啊，嗯，来试试它那个这个板子的高低，应该还要垫一下。行，我去找一下啊，嗯。真的还得垫一块，差不少啊。嗯，差有没有两厘米？这没两厘米没有，这板子太薄了。嗯，正常如果是18足18的板子，这个缝应该就差不多了，再加上地板革。那这是多厚的板子？这应该是14毫米厚的。刚才把那个咱们嘎完的地板铺上去试了一下，然后它差了大概5厘米那么大个距离吧。
然后咱们启用了咱家最神奇的找平神器。你好好说话，五厘米是多大？五厘米，五厘米得这么大了。五毫米啊，五毫米。五毫米也不对。这不是五毫米吗？这个是八毫米的地板。啊，八毫米。两种，就是复合地板，八毫米和十二毫米的。当时是什么情况呢？就是马叔叔买的这个石墨复合板吧，做地板用的这个板，跟那个他原车的那个座椅底座，中间有缝隙，大概就差了八毫米，刚刚好这个地板的厚度。然后我就嘎了点这个石墨找平神器，找平神器，小张给起的名，嘎了四公分宽，然后一个长方形，顺着这个所有这个起棱的位置。给它满满排了一下子，为啥要排这么满呢？为什么要嘎成小块不用整张呢？一是为了减轻重量，排的满是为了让它踩起来平，不没有那个就是凹凸那个感觉，没有空的那个感觉，让它地面实一点，所以就用了这个方法。因为我感觉应该是还不错，应该这样效果应该是还不错。看咱们现在这个地面金条是不是又增加了，增加了一倍。大家可以参考这个方法啊，就是你只要是不管你是换座椅或者是铺地板或者是换这个地板这个材质，它总会产生这种问题，就是高度不一样。对，你要是选择什么东西就来这个找平这个东西呢，大家也可以用自己的方法，也可以参考这个方法。对，一般好像没有这样的地板。这个是八毫米厚的复合地板。主要是赶上这有就给用上了。行，挺好。今天视频就到这儿了，那非常完美。然后明天这干了之后，咱就可以把地板给贴那个粘上来。对，欢迎朋友们继续关注这台新全顺重装中顶改装车。我是大坤，我是小庄，拜拜，下期见，拜拜。